请帮忙订阅、按赞及分享，并留下您的宝贵意见，谢谢。当代社会表达能力是需要具备的重要能力。一个会说话的人，往往在职场中能占很大的优势，相比其他人更容易获得机会和人脉。但会说话与爱说话完全是两回事，无论职场上还是生活中，我们常常会遇到这样的一些人，喜欢说话，总是滔滔不绝地表现自己，但说出来的话总是让人觉得不对味，说的越多，反而越不受人待见。水深不语，人稳不言，意思指一潭水永远不会告诉你它有多深，越深的水越安静，让人们一直猜测住它的深度。做事越沉稳的人，越懂得说话谨慎，不会随意开口，从不说自己如何如何厉害，让人对他产生一种神秘感。学会淡下性子，学会忍住怒气面对不满。做人精一半让一半，做事求一半随一半，事事不能太精太精无路，待人不能太苛太苛无有，懂得退让方显大气，知道包容方显大度。真正成大事做大业者往往谨言慎行，不管自己混得多好。有3种话他们绝对不会轻易说出口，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这3种话。1. 太过直爽，容易伤人的话不说。我们常听到有人这样说，我这个人就是太直，一条肠子通到底，说话不会拐弯，若有得罪，你别见外介意啊。我不知道大家听这道这样的话有什么反应，我听到这样的话，直觉的就想回一句，那您还是别说了，我也不想听你说。说这种话的人一般是2种，一种确实自己觉得自己说话直，容易得罪人，所以发自内心说出这样的话以示道歉；另一种就是明知道自己说话会伤人，还故意而为之，还要用这种场面话来打个预防针，为自己接来的行为伪装一下，真正叫又当又立。但不论出于什么原因，这种话背后跟住的往往是可能会伤害对方的话，这样的人特别让人想不明白，明知道说出来的话会伤害对方，惹对方不高兴，却管不住自己的嘴，非要说，那不是犯傻就是小人。真正聪明的人说话时，往往都会换位思考，贴心的顾虑对方感受，有些话从来不会直来直往的说，会给对方留点面子，让对方听了心里觉得舒服，更愿意听进去你在说啥。真正做到你好我好大家都好，才是真的好的境界。我印象特别深的经验是，之前有个同事的儿子刚摔断了腿，还在康复期，另一个同事去安慰他，说了这样一句话，没关系，我听老人说，小孩子小时候摔个手腿的反而更好养大。其实我们都知道这个安慰的同事真是出于好心，但这话听起来却怎么都不顺耳。另一个同事听了这段话，不心里没好气，直接反驳，那是不是你也让你儿子去摔一下，这才好养大？直接把安慰他的这个同事对得无言以对，好心反而惹别人不快，根本原因还是在于自己说话太直，不懂换位思考。2. 做不到，吹牛的大话不说。信守承诺是真正能成大事者遵守的准则，在职场为人处事也是如此。我曾陪老板去应酬，桌上来了个老板的朋友，这个人在饭桌上一会说哪个大老板是他朋友，一会说哪个领导是他同学，让人感觉很厉害的样子。我就偷偷问另一个老同事，这人是不是很厉害？我同事一脸不屑地告诉我，厉害个什么，他最厉害的就他那张嘴，别看他吹得天花乱坠，你真让他帮你做事，铁定办不了。每次老板请客，他知道了就一定会来蹭饭，老板是看在他能活络气氛上，也就睁只眼闭只眼，他的话你听过笑笑过了也就算了，千万一个字都别当真。同事还和我说，这个人曾经答应帮人牵线搭桥，认识某个部门主管，对方很高兴，给他送了很多礼。到了他们约定结识那个主管的时间，对方打他电话全是关机，根本联系不上。后面才知道这个人完全不认识，被坑了。这样的人注定一生就是个汲汲营营的小人，没什么大成就。真正混得好的人都明白一个道理，承诺的事一定是全力以赴去做到，哪怕最后因为客观原因无法完成当初的承诺，也会认真给予对方解释，得到对方谅解。而正因为他们知道有些事能不能办事成，
并不完全由自己主观因素所决定的，所以更加不会轻易对一个人承诺，什么宁愿先做后说。如果你遇到一个从来不随便承诺，但承诺了一定会记在心上，努力做到的人，请一定要结识深交，这是一个人能成大事的根本要素。跟这样的人一起，自己也跟住成长强大了。3. 炫耀的话不说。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聪明人多敛藏，愚钝者常炫耀。真正的实力不需要炫耀。史记有载，胸有积雷而面如平湖者，可拜上将军。全书心术有言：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，麋鹿心于左而目不顺。由这些今词古籍中不难看出，越是有实力的人，越能沉得住气。他们遇事不慌，心中纵已翻江倒海，表面依然波澜不惊。无论职场还是生活中，总能遇到这样一些人，有他在的地方，就能听到喋喋不休的炫耀。今天买了个什么名牌包包，那天又拿了一笔高额奖金，甚至是连朋友取得的成就，都是他炫耀的内容。但若仔细观察，就会发现，越是这样炫耀的人，似乎越没多大成就。到底为什么？在真正有钱人的眼里，买名牌包包和我们买普通的包包心态没有任何区别，他们完全不觉得这有什么好炫耀的。至于口袋有多少钱，你见过巴菲特、芒格这些世界顶级富豪到处炫耀自己有多少钱吗？人家心思完全不在那些具体的数字上，而在于追求如何实现更高的人生目标。这些纸上数字不过是实现目标过程中所产生的附属品而已。格局决定一个人行为与未来成就。另一方面，炫耀除了能从别人的羡慕眼神，或者不知是否发自真心的恭维话中得到短暂的满足感觉之外，没有其他好处，反而容易带来不可预期的坏处。你刚炫耀完自己有钱，可能马上就有一堆亲戚朋友冒出来找你借钱；刚炫耀完新买的车子，就有人打电话来借车，或者你的老板要求你开车去机场接他。你说你郁闷不？炫耀往往带来的是别人的嫉妒，嫉妒心的驱使之下，别人会对你做什么事情，你完全无法预知，但肯定不会是啥好事。所以混得好的人，如同饱满的稻穗，沉稳低垂，更懂得低调，不炫耀，不给自己找麻烦。这也是一个人能力大志、做大事的根本修养。一个人在没有能力的时候，最好学会低调，夹起尾巴生活，否则容易给自己带来无法承受的祸害。沉下心来，静静的努力，默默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壮大自己才是明智之举。俗话说得好，祸从口出，我们生活中的诸多烦恼往往源于嘴。嘴是别人的，生活是自己的，自己的人生自己选择，不需要别人说三道四。自己的幸福自己做主，不需要别人挑三拣四。心静才能听到万物的声音，心清才能看到万物的本质。做最好的自己，才能遇见更好的别人。同样，我们自己也有嘴，管住自己的嘴，不去干扰和评论别人的生活，也是一种生活素养。别人的生活该是由别人去主宰。惠子曾曰：子非鱼，安知鱼之乐？意思是说，我们不是当事人，没有权利以自身的主观认知对别人的生活指手画脚。有些事看透不说破是修养，有些人看清不说穿是智慧。懂得退让是一种胸怀，学会包容是一种大气。水深不语，人稳不言。管好自己的嘴，谨言慎行，才能更好留住福气。世界万万千千，无奇不有，生活千奇百态，多姿多彩。梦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；理想很丰富，事实很残酷。人生之中，谁能无过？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原谅过去，放下执着，不去困惑，厚道待人，好好生活。人往往把自己看得过重，才会患得患失。不要以自己的眼光和认知去评论一个人，其实心有多大，快乐就有多少。包容越多，得到越多。我们来这世界一遭，所求不过是一世的精彩灿烂，活的是人生的过程，并非结束。珍惜每一段走过的路，每一次体验过的经历，才算不愧对自己。谢谢观看，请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并留下您的宝贵意见。